哎呦，发闪星。多美的花儿啊！啊，终于让我们等到了。老婆，我们终于等到了。等到什么了？你最喜欢的羊啊！在哪儿？哎呀！每次都是你坏了事儿，这次听我的。我准备了滑翔降伞，待会儿你拉着我快跑，让我升起来，然后降落到青青草原，把它们一只一只的抓回来。不过老婆，天快要下雨了。这才好，要有雨才有风，趁着风大，你赶紧拉我飞上去。下雨了。我早说回家睡觉了，回家睡觉多舒服啊！咱们还是先到树下躲一躲吧。喂，等等，等什么？我记得村长说过，打雷的时候不能待在树下，要不然会很危险的。那我们跑回去吧，看谁最快。等等我！快点，再跑快点，快！哎，老婆，你怎么了？老婆！亲爱的老婆，你要是有个三长两短的话，我可怎么活呀？老天爷呀，求求你，救救我老婆！灰太狼，你是谁啊？我是谁也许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需要我的帮助啊！我在什么地方见过你吗？我随风而来，随风而去，挥一挥衣袖，不带走一片云彩。你是？看尽天上人间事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，你猜猜。再不说，我就给你点颜色看看。哈哈，开个玩笑，何必当真呢？其实我是来救你的老婆的。请您赐教。容易。自从你们1800倍太爷开始，你们狼就开始伤害可怜的羊，所以你们受到一些惩罚也是情理之中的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只要在24小时之内做10件让羊高兴的好事，你老婆自然就会醒来了。这样啊，太好了。
我去哪儿找10件好事做呀？机会来了！哎呦，哎呦，本来是想帮忙的，可是，怎么戴上眼镜还看不清呢？嗨，一定是老花眼又厉害了。谢谢你帮我捡回眼镜，谢谢啦。干脆好事做到底。哎，老伯，不要过红灯。谢谢你了。小心！哎呦，小心有车！太谢谢你了，要不是你啊，我就被那个骑车的疯小子撞倒了。我今天真是遇上太多好人了，我还不知道你的名字是。我。哎呀，你就别谦虚了，做好事也要留个名嘛。我叫灰太。你的名字很奇怪嘛。你是狼啊！你别走啊，老伯！走不掉了，还不如拼了呢！我没有恶意的。我知道我们狼总是伤害你们的，所以我老婆才给雷劈了。为了救她，我只好做一些好事来弥补一下吧。我就是今天早上在公园里给你捡眼镜的人，帮你过马路的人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想不到狼也会发善心。你真的不再伤害羊了吗？我以狼格担保不会。哎呀，真是难得呀！既然这样，村长，村长，我们来帮你了。就算我做好事，也不要来这么多人欢迎我嘛。他们好像不是。今天的事非常抱歉，我们误解了灰太狼先生的诚意和善良之心。如果大家需要灰太狼先生的帮助，千万不要客气呀！各位。是啊，大家千万不要客气。我建议用我们的陈酿青青草原酒敬灰太狼先生一杯。来。对了，我还有事要做呢。什么狼啊！你过来喝杯仙草茶吧。还差一件事没做完，做什么好呢？饿死我了。你是懒羊羊吧？你是灰太狼。你喜欢睡觉？没错啊。那这样我抱你回家睡觉好吗？
那好吧。盖好了被子。给我讲故事啊！哎呀，我还没吃饭呢。不然我睡不着。好吧，好吧。从前呢，有一个牧羊姑娘啊。不听。好，换一个。从前有个大灰狼，成天被羊捉弄。这个不好，换一个。就听这个。后来呀，这个大灰狼就想办法。他想了什么办法呢？你讲的太没意思了，你演给我看吧。什么？就是绘声绘色的呀！你要扮演大灰狼，还要扮演小白羊啊！哎呦，太过分了吧！你要是不这样，我就会不高兴，也就不会睡觉啦。好吧。从前呢，有个大灰狼，成天被羊捉弄。他呢就想了个办法。他想了什么办法呢？他就想啊，怎么样才能不被羊捉弄？饿死我了！你这个蠢狼，你咬我干什么？你还咬！